哎呀，这个要带你好好的来欣赏一下什么叫做国际级的球场。不管在哪一个角度看起来都很像亲临的感觉。哎呦，你吃卤肉，如果很多人都跟我说哦我不吃肥肉，不吃肥肉吃什么卤肉，真的很气耶。妈，我想你了。可以整个俯瞰北屯区的风景。然后我觉得爬山就是这样子，在这个过程的时候会觉得很艰辛，但是上来之后呢，真的是会让你立刻感觉到甜美的果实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艾雅，今天这一集要带大家在台中北屯区洲际棒球场附近好好的玩透透。在我身后呢，就是台中的洲际棒球场，在2023年的时候呢，才刚刚举办完 WBC 世界棒球经典赛哦，所以我现在是来朝圣的。在朝圣之前呢，总要介绍一个洲际棒球场的地头蛇出现，来跟我好好的聊聊吧。那我们欢迎地头蛇小白。嗨 ，Hello， 来跟我一起来炸裂陈子豪，一起炸裂陈子豪，炸裂陈子豪，1号重炮陈子豪，欢迎来到洲际球场。你看我用炸裂欢迎你哦。炸裂这个啊，好红哦。世界名曲，世界名曲。哎，小白你好。哎 ，Hello， 你好。可以跟大家先自我介绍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那个中信兄弟应援团的团长小白。那因为洲际棒球场呢是我们中信兄弟的主场，也是这个2023年的 WBC 世界棒球经典赛的这个主场。那刚好我有在这边应援，所以这块应该我算蛮熟的啦。就是地头蛇啦，你就客气了嘛，对不对？地头蛇。好。那今天就要请小白好好的带我们走透透一下。OK， 走，出发。炸裂，要这样要炸裂吗？炸裂，要这样移动吗？这是应援舞台区，就是我平常上班的地方。来，哎，法香区来了，哎呦，请，好有感觉哦，天哪！而且这边视野蛮好的嘛，对，就是可以看得到所有球迷的反应。既然都站上应援舞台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是来教的是我们球队的人气王姜昆宇这位选手，这样。姜昆宇，对。他们跳的时候，他们是面对他们，对，面对球迷，然后球迷也会跳，因为他们跟着我们一起跳。哦，了解。所以你会发现全场就是歌舞升平，大家一起加油这样。OK， 准备。我准备好5、6、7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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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昆宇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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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2棒跳，噔噔噔噔噔噔噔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然后拍手，蹦蹦，昆宇，蹦蹦，2棒，蹦蹦蹦蹦，铁壁铜墙，蹦蹦，昆宇，蹦蹦，2棒，蹦蹦蹦蹦，1棒过墙 ，OK， 很好，漂亮，有感觉吗？有吗？有，没有人在看我呀？有，满场都在看你们，有在看我吗？嗨。好好的享受一下，要这样子有这种感觉。对，有啊，我们欢迎这个艾雅加入我们一日的 Passion Season 行列耶！哇，好开心哦，耶！我们现在来到的是我们洲际球场最大间的 VIP 包厢。VIP 包厢？是，我们准备开箱 ，Go， 走，出发，耶！哇塞，很亮，对不对？这一片也太大了吧！好夸张哦！没错，平常大家有这个机会来开箱吗？主要其实就是每一年都有一些赞助商，那再加上老板们啊，或者是像这个中华职棒的这个会长，我们都会提供这样子的包厢。光从这边看视野，太赞了！我今天居然跟会长一样的有荣幸，我实在是哇塞，这一趟我觉得太值得了。重点是外面，我可以出去看是不是？走，我们一起去外面看一下。哇塞！天哪！来，哎呀，好好的来欣赏一下什么叫做国际级的球场，热血到爆炸的一个地方啊！哦，天哪，这我现在完全可以懂为什么大家来看球的时候会这么的热血沸腾。我现在光站在这，我就觉得我要叫。我觉得蛮重要一个点是。因为为了这一次的这个经典赛，那这个台中呢也特别的花了高达2到3千万的部分来整修这座球场。哦，差异最大的是这个排水系统，因为其实在球场最怕下雨，然后如果水排不掉的话会很麻烦。像我们后来有遇到好几次那种下大雨的，结果那个水啊大概20分钟就基本上完全排掉，那个时候球员来就吓一跳说，哎，怎么球场那个草皮是干的？非常厉害，那个真的是花了非常多的功夫啦。那再加上这座球场其实视野非常好，我觉得它在台湾少数偏向美式的球场。视角不会说
太高啊，或是太冲突，让你观众觉得说，很轻松，然后又可以喝个啤酒啊，然后在那种平行视野当中来看球。就是不管在哪一个角度，看起来都很像亲临的感觉。其实我们中华职棒这几年明星赛也都会办在我们球场，然后会有非常多的女孩啦，然后跟大家一同乐之外呢，其实我们场边也有很多这个家庭席的部分啊，有沙发，然后可以吃东西，然后适合全家大小一起来看球。真的，因为爸爸可以看啦啦队，然后妈妈跟小孩说认真的在看球赛。还有没有，小孩也可以跟着跳舞，带他们来放电。对，所以我们欢迎大家常常来洲际球场。我觉得很棒，超棒的，我一定会来，好好玩哦。在我身后的这个是眷村文物馆，它呢其实以前是空军的宿舍改建的，是台中首座以眷村文化地方资产保存为主的地方馆舍。好，说到这里呢，其实我个人比较肤浅，因为听说里面有超多好吃好玩，而且还可以买伴手礼，就是那种回味童年的味道的东西。所以呢，我就带你们进去看看里面到底有多好吃、多好玩吧。走喽！哇，我看到一个东西，干妈店，我最喜欢逛这个了，快！以前我记得我小的时候呢，就喜欢去我家楼下的那个干妈店，然后呢什么都不能买，因为妈妈不给买。今天我该不会实现零食自由了吧？来，哈，我来看一下哦，小时候这个就是我妈小时候不让我吃的那个东西啦。一打开，你有闻到那个味道吗？鱼的味道，还有回忆的味道。哦，原来吃到小时候的味道就是这种感觉。我觉得我要再来一个别的，这好好吃哦。我要吃这个。有人知道这是什么吧？跳糖。来哦，我要挖一大坨，煎。啊，很好啊，很高，配合肩上跳跃就是这个感觉啊！我要带着这个去逛街了，走吧，跟着我走。看到这个台湾的 LV， 那我要用这个来购物了 ，shopping。哦，这个经典的来了。明星花露水以前就是长辈们的香水，好的，再来去逛逛哦。哦，这里你们知道这个吗？通鼻子啊，或者是抹，或者是一根细细的棒子，这里面是一根粗的薄荷棒，一样是拿来抹啊，只是以前的很粗，就是长这个样子。哇！我来到这个是干冰实验室，里面会有很多眷村啊，以前干妈店门口会有一些小小的游戏啊什么的。我这边看到的是有弹珠台，然后再来最重要的来了，快打旋风啦！因为我小时候是没有办法打电动的，所以呢，我回家的路上其实都会经过干妈店，然后就会看到别人在打电动，我心情就很差。没想到我今天来这里一直实现一些自由，就是除了那个零食自由之外，我要实现在这里打到天昏地暗，所以不要叫我走，我要开始，因为一直按就会赢。我记得我小时候玩过1、2次就是会赢的，我按这个还是这个比较好？都可以。为什么要穿这种暴露啊？你快赢了，快，再一下。可以哦，厉害吧？但是他到底是谁啊？为什么要穿这么少啊？老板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我刚刚在外面看到这边有一个像男士理发厅一样的地方，它跟外面这种男士理发厅还是有一点点不一样，是不是为了要符合这个眷村文物馆做设计？哦，有，我们的元素大部分是以80、90年代空军眷村那时候的那种摆设为主啊。其实，在这个空军啊，或是以前眷村文化比较老一辈的那个时期，他们对于这种绅士、优雅，其实也是很有他们的讲究。就像比如说，像这种以前这种发油啊、美发霜，我都看过我爸用，家里就会有一个老发油的味道，你知道吗？对，一个特殊的味道。那我爸
明明当时也没多少头发，一定要梳一个旁分，油油亮亮的这样。所以我觉得这个男人的优雅其实不分年代。那龙哥，你接下来这一位客人的下一步是做什么？哦，他今天是要做修容，哦，修容。对对。那是用刮刀吗？那我们用剃刀。剃刀哦。对对。那个是很需要技术吧？不要技术。那当然就是也会比较有仪式感。也会比较，那我可以看你做一下吗？可以啊，没问题。我们现在是不是要先准备刮胡泡，对不对？对对。这个是专门拿来刮。男士对男士专用的那种刮胡泡这样。可是刮胡泡不是都是挤出来就有泡泡吗？这个是要打的。没有，挤出来是泡泡的话，其实他们在家他自己就会用。哦。对，他们希望来我们这边也是不同的感觉。而且这个有看过电影《当男人恋爱时》的时候，应该都会很有感觉，因为这个伟宁跟邱泽就是这样子一刮定情的。请问这位客人，你愿意演一下邱泽吗？愿意。他说好哎。你有考虑过邱泽的心情吗？开玩笑的啦。那龙哥，你可不可以示范一下给我看？然后我想要体验一下下。可以。我会很小心的，你放心。你要拿刀的时候啊，其实它就可以变成这样子啦。小拇指它是勾这边。我先借我这样拿一下，这样子，然后小拇指勾这样。对，小拇指要绕过来，小拇指绕过来，勾这里。哦，我没有马上要刮，我先试一下手感。等一下你在刮的时候啊，你等一下你要把皮肤稍微绷紧。我知道，我懂。绷紧这样子。OK。对，那这只手这样子扶在这边，你要刮到哪边，要扶到哪边，范围大一点哦，你不要这样子看着，对，拉长一点点，对，没错，你有天分。你看，阿星，你感觉安怎？安尼有爽快不？喂，有没有右边手放在这边。这里好。哎，不错吧？差不多了，好。那你可以准备擦脸了，不要怕哦。你度过那个危险期。所以这边来的男生是不是都是通常有一点点爱碎的？哦，真的。因为我爸也是爱美的，你看这上面有看到那个吗？男士标准型，这有各种头型哎，好酷哦。我比较符合那个年代这样子。对。哎，你脸看起来好干净哦。云都开了。对啊，等下那个柜台里面结账，我的部分呢是15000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上一个什么？这是胡后水，它这个像 whisky 的味道。whisky 的味道。对。哦，就是你跟他那样拥抱的时候，会从他的那个脸上闻到这种香香味道，很 man， 感觉很像那种5、60年代的那种外国电影会有的男人的味道。龙哥，我想问你这里有吃的吗？有，等一下你出门左转，在左转的时候，我们前面有一个眷村餐厅，它专门在做古早味的料理。好哎，真的要去尝看看。开饭喽！先欢迎到我们的主厨赵先生，赵主厨你好。你好。你好，我是艾雅。听说这里的菜都是比较像蚵仔韩籍，就是一种融合的概念。其实我们菜色当中除了眷味料理，就是我们自己怀念的，我们还会有一些创意料理，然后再融入一些地方的食材。好，那像我前面这一道菜，我知道松柏长青凉拌白菜心。对，它是一道北方菜啊。那因为松柏长青它的口味就是甘参低嘛，上面这个玉卷，它其实就是越南春卷，也是甘参低，也是甘参低。那我可以直接吃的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哈，好。对。首先我必须说，炸物如果你放在冷菜里面，很容易有蒿味。所以我第一件事情试的时候是它的油味一点都没有，你只吃得到它的外皮的酥脆，然后跟大甲芋头的那个绵密，但是又有白菜的脆口，加在一起好吃。这个我喜欢，好吃。再来呢，这个生菜虾松，我觉得跟外面的看起来不太一样，我先吃吃看再说好。来。那我边吃的同时，也可以问问赵主厨，就是你也是为了想念记忆中的味道，所以才想要做这个餐厅。因为我们自己也是眷村第5代。哦，第5代了。对，我们第5代。我其实不瞒您说，我是第2代哎。我。对，因为我爸妈年纪比较大。是，就是想要透过这地方来回忆小时候我们放学回家，
我妈妈还有我奶奶给我们的一些菜肴。吃东西的时候想到亲手做菜给你的那一位长辈，也是一个思念的展现。对，真的，美食对于就是家的记忆是最深的连接。好，我要试了。OK， 请用。外面的虾松很少加香菇，然后虾仁的鲜味就没有被香菇抢掉，我觉得这还蛮特别的。然后还有松子。哦，还加了松子，难怪我想我知道一个很特别的香气。夏天的时候，大家喜欢吃这种料理，比较清爽。这我好想带回台北，因为我婆婆很爱吃虾松。好吃好吃，哎，我来不及，很想把它吃完，但我们先吃下一道。对。好，这道菜叫做士官长东坡肉，我爸爸儿时的一个玩伴。那他是士官长退役下来的，那他最常给我爸的一套料理就是东坡肉。就是东坡肉，因为在921的时候离开了我。哦。对，所以我们就是用这一道料理怀念他。怀念他。哎，你每一道都讲得好感人哦。卤肉在我的记忆里，它是一个很深的存在，然后基本上我在外面吃到再好吃的，都还是不如妈妈的那一味。对，我来看看这个吃的会不会像食神一样落泪。哎呦，你看这个油啊，哎呦，你吃卤肉，如果很多人都跟我说，哦，我不吃肥肉，不吃肥肉吃什么卤肉，真的很气耶。卤肉就是要肥瘦相间，有肥有瘦，吃进嘴里滑进去那个感觉，那才叫卤肉 ，OK？ 妈，我想你了。我吃到思念的味道，因为你把那个咸香哦，我觉得对于可能眷村子弟，大家都会有一个感觉，就是酱油很重要。对，他把那个酱油的咸香感展现得非常明确，就是有一点点肥肉，有一点瘦肉，还有一点点软骨脆口的感觉，一点都不腻。这拜托给我2碗白饭，这都是要配饭啊。外面的工作人员们已经虎视眈眈的看着我，快要受不了了，每一个人都这样。往里面爬，这一锅是，这是黑金菜脯炖鸡汤，就是老菜脯。对，我们这边的菜脯都是20年以上。对。老菜脯汤也是对眷村菜来讲啊，就是鸡汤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。对。哦，好喝哎。然后我们都一定会放蛤，所以它要有那种鲜味、海味。哦，这我喜欢。这个老菜脯一点都不咸，美西感，鸡汤也没有被压下去，还是有那个浓醇的鸡汤的鲜味。这个我给过，这一桌给过。然后再介绍一下卤菜拼盘呢，也是我家年菜的时候一定要有的。然后我要先来吃卤菜，不是说夸张，卤菜真的是我的记忆，每一道都是我记忆。哦，要哭出来了。认真，是真的有点想哭。我吃到妈妈卤菜的味道。你的卤汁里面也是有八角啊什么之类等等的，会放一些，但是不会多，淡淡的香气。然后这个卤菜呢入味，但是不咸不腻。我真的吃到回忆的味道，我真的差点哭哎，这真的妈妈的味道。我们准备要来爬山啦！我现在人就在大坑步道，在你准备开始爬山之前呢，会经过这个农夫市集。但早上的时候呢，听说人非常的多。那现在因为我们是黄昏才来，所以大家呢就是人比较少了。那在这之前呢，要爬山之前，当然呢先逛逛街。最喜欢买小农了，5到7耶，有不？这价钱就是漂亮。1包50，这么多哎！这秋葵最顾味的，我很喜欢吃。再来这是什么？哦，都很漂亮哎。好，逛完之后呢，要面对了，我们去爬山吧，看看美丽的风景，走喽。大坑步道呢，其实有分了12条不同的路线，从悠闲的亲子版到高手的好汉坡。我们今天要挑战的就是9之1号路线，一直接这个红色9号，再来接一个紫色6号。好，
那我们准备开始挑战啦，出发！大家不要放弃哦，全部都要上来哦 ，Go 哦 Go 哦，快点跟上我的脚步哦，30分钟，小心天黑哦！哎，你怎么留在那？快点啦，走啦！加油，快到了是不是？加油，加油！瞭望台到了，快！哇！天哪！我们现在这个时间刚刚好，还没有太阳下山，可以整个俯瞰北屯区的风景。然后我觉得爬山就是这样子，在这个过程的时候会觉得很艰辛，但是上来之后呢，真的是会让你立刻感觉到甜美的果实，还是很值得啦。欣赏美景吧，哦，绿油油一片，放松一下身心，多好啊！Hello， 你好，我想要点餐。好，我们有凤梨跟仙草，还有红豆都很热卖，每一碗都有芋圆跟番薯圆，是我们的招牌。那我要仙草 ，OK， 这样就可以了。那这个芋头是芋泥哦，是哦，仙草5号就有搭配芋头了。芋头是大甲芋头吗？是。珍珠仙草，还有仙草，然后上面再放地瓜圆，对，地瓜圆和芋圆，底下就是苦串冰，然后还有零黑糖。哦，那你可以送我1匙红豆吗？没问题啊。谢谢，人不要脸就是这样子，人家凹了1匙红豆，谢谢，谢谢，嘿嘿。爬完山消暑就是要来一碗冰，听说这里的芋圆跟番薯圆一绝，芋圆呢就是用我们大甲芋头，然后另外这个番薯圆呢是大肚山的红番薯，所以也是那种很蜜很甜。先吃芋圆，好 Q 哦，里面还是要有点芋头刷刷，中间还是比较扎实的，所以这个好吃，而且它的甜很不腻。再来番薯圆。炭烤地瓜包在瓦吉里面的感觉。再来，我一定要吃芋泥呀。大甲芋头为什么好吃？它其实里面纤维比较少，所以很适合做甜品。来啊！芋泥控必收，有一点黏黏的，颗粒够。然后呢，甜度刚好的那种芋泥，就是这个，而且不会很甜哎，那芋头颗粒很大，不是只是这样子泥沙般的口感。你如果爬完山下来，必须吃，超解暑的，我喜欢。今天呢，我们在洲际棒球场把北屯玩了一遍。如果呢你来看棒球的时候，只是待一下下，那实在是太不划算了啦。一定要待个2天1夜、3天2夜，给它走透透、玩透透，待久一点就知道台中有多好玩。记得要来台中的时候看棒球，顺便好好的玩一圈呢。